悠悠是青天，我共你可以渡過幾個10年。留言一句，人如在身邊，用你的想法營造經典。我不管可天昏暗地是變遷，記不清多少的冷面或勸勉，創造晴天，兌現宏願，來給這世代留念。宇宙懷念，信心不斷，信念長存，讓我家園心內作興建，也管多少辛酸，已和勝算。